Whatever happened to predictability? The milkman, the paper boy, evening TV. You miss your old familiar friends, but waiting just around the bend. Everywhere you look, there's a heart, a hand to hold on to. Everywhere you look, there's a touch of somebody who needs you. When you're lost out there and you're all alone, a light is waiting to carry you home. Everywhere you look. 哦，你好，你好，请进，请进。哦，不客气，谢谢你让我们吃。对，我不会等吃晚饭。谁在，哥哥？你不会看吗？我的爸爸和妈妈在。我们要去吧。为什么你们不做吧？你们很短吗？不是，他们就等你们。我们不会吃，除非你们在喝还是你们做了，因为你们吃的饼干。你们做了。谢谢，大理菜有吗？哦，你好，我是任尼尔的妈妈。我是任尼尔的爸爸。好看你们。请坐，请坐。可是我喜欢这个椅子。任尼尔，你的朋友们非常丑，哈，不公。爸爸，你太滑稽。你们要有聊天，我要做很多的菜。你们要吃，你们非常饿吗？不是，我是美国人。因为你们宾客，你们第一吃了。可是你的爸爸非常胖，很老，为什么他不得已吃？哈？对，可是如果你们不在，他做哪个？谢谢你们，你们非常周到。对，他非常胖。为什么我的饭没有菜很多？哦，你把一些的菜到你的盘子。哦，让我有那个。不行，用你的筷子把你的食品到你的盘。好。我不会用叉吗？我不会叉。这个菜很好。不是，只是就在我做。对，非常不好。不行，他们对不念，不告诉他。这是我的最好的菜。任尼尔，把大锅菜。对，任尼尔，告诉他们给看中国菜。哦，好好，爸爸。哈哈，这是很好。如果你们在，就是不无聊。哈哈，谢谢。我在，爸爸。你们当珍珠港时候哭还是？